首先是配材料，把材料都配在这个料杯里头，然后我们称重，是料杯加材料的一个总重。称完重之后，我们把它直接就放到机器里头。这边的一个配重砝码的话，调到跟材料和料杯的总重一样重的一个位置，120克。然后盖上盖子。这边是一个操作界面，点击这里简单的一个单段模式来搅拌一下。好，一共搅拌30秒钟，我们看一下搅拌的一个效果。两个材料都均匀的混合在一起。